比如说这个人哈，假如说他填的资料哈，填资料的时候，哎，这样要切过来，所以这个程式应该最好是自动帮你切到这个工作表，当它启动起来的时候，好，所以最好哈，如果你要确定它启动起来是在这个了，那这个也，我先把它手动先切过来好了哈。那如果说有一个状况，就是说，哎，如果这个人哈，假设是这个人，他填的成绩，比如说他填了200分，可是问题有200分吗？没有嘛，哈，所以这个当然会产生问题。那你怎么办呢？哎，那这个时候你要判断呐，所以有可能怎么样？他如果填的成绩，也还有一种是负的，-50分，这个也不对啊。所以他应该是在正确的应该是零到100之间。所以，如果这个成绩不是在零到一百之间的话，那你就必须什么？当他按下新增的时候，就要告诉他，这是第一个了哈。所以你要怎么去判断这个问题？当然哈，就要思考一下。那当他按新增的时候，我们是直接让他新增，可是这个是错误的，啊，所以按新增之前，你要先判断一下。到底这里面的东西哈，是不是正确？如果不正确的话，那你怎么办呢？你处置的方法当然你就把它清空，好，然后再叫它重填，游标放在这边，哦，大概是这样啊。可是怎么做呢？OK，那程式该增加什么？接下来就是用 if 来判断了，哦，if 来判断。那现在程式永远是写不完的哈。那比如说好，假设我今天是这个考核的地方。程式该如何撰写呢？哈，第一个一样，切到 Visual Basic，在新增里面，当我什么时候新增呢？我们是直接就把它新增了，好，所以你可以有几种做法，就是说呢，当还没有新增之前，你先判断 if 什么，哈，所以判断的方法就 if 哈，这个地方的话就是那个东西，是这个 test 02嘛，哈。所以 TST02 点 test，它这个里面的东西哈，如果大于100，等于100可以了哈，或者，所以这边特别注意啊，是偶尔，刚刚是 and 了哈，或什么或它小于是吧？小于零的话，所以偶尔，然后呢一样 test 02点什么 test，好，在里面的值什么小于零。其中一个发生的时候呢，then 什么，then 好，那处置的方法很多了哈，就是怎么样呢？啊，最后加一个 end if 啦，就是说只是判断这两个啊，程式大概就是这两行啊，中间的话呢按一个 tab，如果呢哈产生错误的话，怎么要怎么办呢哈？你就跟他讲说 message，你就给他一个什么 message box。这个 msgbox 就是跳出一个小的视窗，好，然后空一格，就是比如说跟他讲说，请输入什么呢？请输入正确的数字或者等等哈，或者零到一百之间的数字。啊，类似像这样嘛，哈，所以如果他输入错误的话，那就会这样跳出，好，然后 Enter 一下。